在台南市的酒店。各位乡亲，大家安安，大家好。这不是选举的，嘛无必要求你来选了什么人。这个场，就要大家来讲，你爱选了你家己。是安怎讲？你爱选了你家己，你一定该想看卖啊！中国国民党在台湾67年，你台湾人，敢有认定讲你是台湾人？各位，我来讲几个故事，让各位知影。中国国民党，伊伫1945年的9月份啊，入来台湾。什么人给伊来的？是美国派军舰去中国挨战啦。这个原因是对，因为美国在1945年8月初6日到8月初9日，在日本长崎甲广岛弹了着2粒的原子弹，当场死一40,000人。日本天皇惊着，伊认为讲美国还有几啊粒，实际上美国迄当阵啊已经无半粒，但是日本不知。日本天皇为了不爱让日本来灭亡，所以宣布讲无条件投降。伊要遵照《波茨坦宣言》来投降。所以迄个时阵，美军开始进驻日本，来占领着日本。各位，迄个时阵的日本叫做大日本帝国。大日本帝国的土地，伫迄个时阵是有北方四岛，有北海道，有本州。有四国，有九州，有琉球，有台湾，有澎湖，还有新南群岛。所谓的新南群岛，就是西沙群岛和南沙群岛。也是全世界最近的，就是这个西沙群岛和南沙群岛，叫做新南群岛。因为民军感觉就讲，日本大日本帝国这么强啊，伊若予伊战争以后啊，伊若搁变起来时阵啊，不得了。恐怕日本啊会统治全世界，所以美国讲要将日本甲撩开，所以波茨坦宣言讲，大日本帝国爱分做4粒岛，剩4粒岛对4粒就是北海道、本州、四国甲九州，其他的所在暂时听清楚，是暂时予因托管，啊，若无就是甲占领。所以因此啊，苏联啊去占北方四岛，日韩国去占了着独岛，遐个日本叫做主岛。琉球交予联合国托管，但是联合国交予美国来托管占领。台湾甲澎湖交予中华民国来占领。当然，中华民国去当阵来占领台湾啊。啊了后，南沙的所在啊，因为伊无宣布，但是敢若有讲。彼当阵，麦卡瑟派蒋介石来台湾接受日本的投降，但是接受日本的投降，拄仔开始并无要求蒋介石来占领台湾。但是迄个时阵，蒋介石来台湾以后啊，伊跩心酸，跩甲你宣布讲台湾独立。你甲想清楚，各位在座，我相信你有老爸老母，有阿公阿嬷，你甲问你的阿公阿嬷。你的老爸老母，日本时代什么人来轰炸台湾？我先告诉你，你卖看别人，请你摇手玩看咩？日本轰炸台湾的，请你摇手玩看。啊，美国轰炸台湾的，请你摇手玩看。啊，若无摇手是啥意思？拢无来解轰炸了。哎，然后台湾无参加战争，你摇手玩看。无参加战争，毛人无参加战争。要求啊，即马伫日本的靖国神社39,100的台湾的迄个灵魂啊，毋知是替啥物人死嘞？你39,100个是替啥物人死？替台湾死，就是替日本帝国死，替日本天皇死啊！因为日本人死了，所有日本人死以后，才会敢抗击日本的靖国神社。靖国神社哪会爱去抗中国啦？谁哪会爱去抗美国啦？偏偏就是囥台湾人39,100个，因为这39,100个，伫1945年4月7日，
迄一天开始，日本天皇伫台湾这个土地实施宪法，就是实施让台湾人参加战争，让台湾人会当参加政治。所以台湾人迄个时阵有派五名的参议员去日本开会，到今年也是最后一年。二百国公法的规定，刚开始的时阵，台湾这块土地和大清帝国挂号日本的时阵，是安那大清帝国有条件，啊会使有权利将台湾甲澎湖挂号日本天皇的，因为间接化的规定，你这块土地那是殖民地，还是拓殖地的时阵啊，迄、那个国家拥有者就会当将你的土地甲挂号别人。啊，世全世界有这款例无？有。美国甲西班牙战争1898年的时阵，西班牙战败，西班牙挂了了四块土地交予美国，挂什么土地？波多黎各、关岛、古巴、甲菲律宾。所以你知影哦，菲律宾过去是美国的呢，是西班牙的殖民地呢。西班牙的殖民地落尾啊，伫1899年挂予美国，因为是殖民地，所以当挂，所以可见。迄个时阵，大清帝国伫1895年4月17日会当将台湾甲澎湖来挂予日本的天皇，就是讲台湾甲澎湖是中国的殖民地，嘛是中国的拓殖地。上要是的是，伫迄个时阵清朝管台湾，敢若管一半尔，西海岸有6个屯垦区，东边是高沙族的土地。无怪高山族的土地，伫1895年4月17日马关条约签以后，即、這个马关条约伫5月7日生效，3月7日交割，3月17日本正式伫台湾实施统治。所以遐原住民高山族，伊无袂愿意讲你予日本人统治，伊认为讲甲高山讲，我伫遐生活较好好啊。中央召集日本人来甲管，所以伊甲伊战争。所以日本拄啊开始的时阵啊，食真济艰苦。所以1905年的时阵啊，把日本帝国伫咱台湾开一个国际会，彼当阵有邀请美国驻伫台湾甲厦门的参议啊来开会。参议会开了，伊决定讲。伊讲啊，因为啥物叫美国人来开？因为美国甲印第安人啊有统治印第安人的经验。伊开会以后，伊讲印第安人是无国籍，印第安人是敢若部落人尔，毋是一个国家。原住民高山族同款，毋是国家，是一个部落尔，分做14个族。所以日本决定1905年开始派警察甲部队啊，为台北开始啊，甲拍来看屏东，拍八年。坦白讲，原住民非常不动头啦。伊一直到1915年的时阵啊，全日本啊，日本帝国啊，才将全台湾这块土地啊建立主权。这过去台湾无主权的原因是啥？过去台湾只敢一半尔。后尾啊，因为高山族原住民的东海岸，去予日本人，诶，日本派兵啊，日本帝国派兵啊，将关台湾啊征服。战争法内底无讲打赢打输，敢若一个征服者，征服者就是日本大帝国，最大日本帝国将原住民征服了啊，关台湾这块土地啊，诶，主权正式建立。即各位，台湾以前无主权。啊！什么人承认？伫1922年，全世界有一个裁军协定，伫华盛顿举行。这个华盛顿裁军协定的时阵，开会的时阵啊，全世界10几个国家，迄间国家无认罪，10几个国家拢甲承认讲，台湾甲澎湖是大日本帝国的领土。第一，裁军协定的第19条明明白白讲甲真清楚，1922年。讲得非常的清楚，所以因为大日本帝国对迄个时阵开始拥有台湾这块土地主权，但是台湾迄个时阵还阁是日本的殖民地，殖民地挂予对方，对方嘛是用殖民地。日本人真巧，我若甲你讲，本来北海道啊是日本的爱奴主的大，本来这个爱奴主的北海道是日本天皇的殖民地。
落尾啊，日本天皇伫爱奴族的所在北海道啊，实施皇民化。什么叫皇民化？就是让琉球，让这个北海道的人啊，开始学日本话，改日本的姓名，学日本的风俗习惯。了后，日本天皇伫北海道甲实施宪法，实施宪法伫国际法内底，伫万国公约内底，就是讲北海道为迄个时阵开始变作日本天皇的土地，变作大日本帝国的神圣不可分割的领土。各位，台湾的经验一模一样。台湾的经验伫1937年的时阵，大日本帝国伫台湾实施皇民化，予台湾人改姓名。当然，迄个时阵日本人对台湾人，伊无用压迫的。你若说对日本帝国无礼貌，还是对日本帝国啊讲无好的话，来造反的时阵啊，伊家己也去关啊，因为袂当甲你关超过一个月，上济甲你关29天，啊来甲你办。啊，若搁犯罪，就搁关29天。但是今日中华民国伫台湾处理台湾人，处理伊所谓的叛乱，拢是死刑，拢是无期徒刑。他带咱的传承。蔡才元先生就是去予判无期徒刑，是呾对一个台湾人，拢甲你判无期徒刑，甚至判死刑。迄原因就是讲，你台湾人是战败国，你台湾人战败，伊是战胜国，伊战胜国，你处理战败国的人，就是用死刑，用无期徒刑。但是日本对台湾人是当作日本人，所以到日本人的时候，上济甲你关29天。在座我相信的年龄啊，有真侪是七八十岁，你根本就知影。看我今日讲的，有对一句话是讲着好笑。在这个时阵，日本人对咱台湾1937年皇民化以后啊，一直到1945年4月7日，日本天皇颁布诏书，予咱台湾人有参政权甲参战权。参战权就是啥？啥物叫做予你去做兵？做兵在全世界法律的意义是啥？就是要效忠国家，做兵就要效忠国家。问题出发发生啦！中华民国不是阮台湾人的国家，中华民国是外来政权啊，伊是来甲咱统治的啊。做兵竟然去做中华民国的兵，所以咱去做兵是无道理的。这样的地区，你袂当改变这个所在主权，而且袂当叫台湾人去做兵。你叫台湾人去做兵是唔对的。当时对台湾人征收税金嘛唔对的，占领地区未当叫台湾人去征收税金。所以中华民国1952年旧金山和平条约以后啊，甲美国买武器，听清楚呢，这是中华民国买武器了。但是什么人去拿钱？台湾人拿钱，这是无道理的呢。咱无必要替中华民国拿钱呢。所以中华民国伊伫办选举的时阵，台湾人去参加选赢，伊甲你讲啥？窃国，伊讲你偷窃国家啦。坦白讲，无唔对，因为台湾人都是中华民国人，你哪会当去选个总统？你选个总统，伊绝对甲你讲窃国。所有呾台湾人去做中华民国总统，伊绝对收空收空，甲你判刑，啊，甲你关甲死。我甲各位讲，阿扁啊，若要救。台湾民主都要爬起来，才有法度去救人。你无听，想袂清楚呢。中华民国是啥物时阵来自台湾？伊真正是1949年12月初3正式流亡伫台湾。啥物叫做流亡？就是将家己的首都迁去别人的土地顶管的政府叫做流亡，咱若袂像亲像西藏的流亡政府，西藏的流亡政府流亡伫印度，西藏的流亡政府流亡伫印度的德兰沙拉，德兰沙拉伊家己租借一个土地，这个土地是租的呢，爱付租金呢，啥物人可以付租金？美国可以付租金给印度。印度有即马有选伊个总理出来呢，主持政府的总理，伊选的这个总理，印度人敢袂通去投票？袂使。各位，谁人中华民国祖宗去选举咱台湾人去投票？谁人中华民国？你选立法委员，你选县议员，你选县长，咱台湾人去投票？伊甲你讲，中华民国就是台湾，台湾就是中华民国。各位，中华民国敢真正是台湾？
中华民国宪法甲拍开看卖啊，无一个所在有讲台湾是中华民国的土地。1911年中华民国创立的时阵，这块土地是日大日本帝国的土地。什么时阵对一条法律已经将台湾放伫中华民国宪法内底，伫中华民国领土内底，位头变到位，位位变到头，拢无这条。台湾人拢唔知影呢，所以美国因为咱2006年10月24日，伊我带了228个台湾人去告美国以后，美国开始有判决。你第一法呢，判决到五点。第一点，伊讲本土台湾人无国籍。第二点，本土台湾人无国籍承认的政府。第三点，本土台湾人要不生活在政治的联合。第四点，承认，听清楚，承认台湾要不是在美国军事政府占领下。第五点，要求美国的行政单位要来帮忙这些原告的要求诉求。中华民国真厉害，中华民国利用媒体专体将民政府这个告诉拢总给包起来，变得无人知。甚至闹媒体讲到这个诉求的时阵啊，讲咱告输啦。各位，我相信在座你有几个囡仔读到博士，你有几个囡仔读到真高的学历，伊看有英文。你会当去英文顶端看咱民政府去告美国的官司，2006年的10月24日，这个官司内底写啥？所以才会这么辛苦，台湾民政府才会声援，要四界去演讲，让台湾人知影，将台湾人叫我精神。可惜，台湾人在这个时阵也还未精神，甚至也有跟你讲，哎呦，这摆政府都好好啊。领18%拢是安尼讲较济，即摆政府啊，就继续就好啊。各位，你敢知影？4-5年前，台湾人的大学毕业生一个月领50000元，即摆领偌济？18000元甲20000元尔。你知影？同款即个时阵，韩国领偌济？80000元啦。新加坡领偌济？6000到7000啦。你拢无感觉吗？台湾人真正讲，实在是下拄啊，咱的副州长讲的戆牛啦。台湾人敢那做，敢那贪图讲有嘴臭饭好通食，安尼就好啊。什么拢不要紧。过去国民党为着要让咱台湾压落底，1947年2月28日，台协台湾的精英126000。我讲的数字不是我编的呢。经过15年以后。1947年的15年，1962年，台湾省政府的警察局局长李兴义分答过迄个议员，伊安怎讲？伊讲有户口无名，126000呐。各位，郝柏村迄个死中国人，伊讲二礼拜敢那死几百人、几十万人啊！你敢听会落去？你听会落无？台湾人伫今日这个时代，爱家己知影讲，咱的地位到底是啥物？咱台湾人的地位，伫现主席的时阵，爱决策，安那决策？我知影，我无咧叫你讲，你都要提刀、提枪去革命，提刀、提枪去革命是上解戆的，唔免用你的笔，用告诉法律是世界定的，是美国定的，告美国就会当得到咱人权。所以咱自从咱告美国以后，这个美国这个5点的判决，尤其是第5点，伊讲要求美国的行政单位来帮忙咱台湾人的诉求。所以伫2010年11月初6日，替咱台湾民政府伫台北的欧华饭店成立台湾民政府的内阁甲参议会。各位，你爱拍手啦！这是400年来好一摆，台湾人会当成立政府，同款伫这个土地顶端有两个政府，一个是流亡伫台湾的中华民国政府，另外一个就是台湾民政府。台湾民政府到今日为止，
一日，中华民国唔敢甲你处理，对不对？各位，你拄仔开始看到这个看板，你会惊？台湾民政府，这是啥物款的团体？各位，我甲你讲，台湾民政府是啥物款的团体？这是完全照国际法、照战争法、照旧金山和平条所成立的政府。因为战争法内底规定，占领的国家一定爱替咱占领的所在老百姓、或者老百姓家己来成立因的民间的政府，叫做 Civil Government， 台湾民政府。所以，美国军事政府会伫咱的台湾这个土地顶管，什么时阵？听清楚，一年内底，美国人的军事政府会伫咱台湾的金华路100号。今日 AIT 现准时450个员工，免偌久，伫半年内底会减到剩50个，已经到50个，唔是讲要让中华民国的人免签证呢？伫今年选举的时阵，马英九五度尼讲，伊讲啥？伊这个选举，美国要让咱中华民国的人会当唔免签证，迄个时阵。二月份，我就甲我吐槽，我讲中华民国护照，若毋免签证，我林某某的头剁互伊做伊阿姐。果然5月20日，伊无法度。美国有宣布讲会免签证吗？无，因为伊是美国国安局老早就甲我讲过，美国的国安局、美国国家安全会议代表，这两个单位无要签互伊，无要甲伊签证，无要互伊同意讲免签证，因为。中华民国迄本护照，伫过去的半年内底有几千份是假的。伫当然吼，中国人受坑受坑，变成美国当都袂管，哪有可能？哪有可能会变强？最近我对你讲，今年10月免强制，各位，我国再一摆，伫咱马祖庙的头前，甲国民报告。绝对袂可以免签证，绝对无可能。是甚物原因？因为美国已经宣布，顶礼拜宣布了，伊讲你要入去美国，爱填一个表，叫做 I-94 I-94 你爱听啥？你若去台湾去的，你爱写讲我是台湾人。但是你若讲你是台湾人，你摕这个表寄出来，吼，移民官的时阵呐，伊会甲你讲，来。你要證明說你是台灣人，結果你那裡要拿起來是中華民國身份證，倒面拿出來是中華民國的鈔票，請問你是台灣人是中華民國的人？證明很清楚就是中華民國的人，所以你會原籍遣返。很可惜，美國一年前就跟我們台灣民政府說過，他要求你民政府做得很好，但我都做了對，只欠一項而已，就是台湾身份证无普遍化，所以因为安尼，咱甲大家州长鼓励，爱到处去，伫全台湾到处，互咱台湾人知影，你若是本土台湾人，你就爱申请本土台湾人的身份证啦，你讲对不对啊？各位，为着你会惊，所以伫6月2日已经过啊，6月2日，咱伫全台湾7间报纸拢刊足清楚。半版的广告，这是台湾民政府。迄个时阵啊，看到伊啊，大家才知影讲，哦，那阵是诈骗集团那敢刊报纸。各位，因为希拉瑞已经有替咱讲话啊，对美国国务卿又讲，伊讲啥？伊伫去年的10月30日，伫海南岛，伊讲，南海遮所有问题，拢爱用国际法来解决。这国际法的解决是啥？国内中国有一个中评社。伊最近甲你发表的，伊开始讲啥？伊讲爱用国际法来解决钓鱼台的代志。各位，钓鱼台是啥？钓鱼台无问题是咱台湾的，但是台湾是日本天皇的。什么理由？伫1895年4月17日马关条约签的时阵，足清楚的第2条。第2条写啥？伊讲将台湾、台湾周边的群岛含平湖，永远割让给日本天皇。
但是半乎日本天皇以后，日本佫经过旧金山和平条约，旧金山和平条约敢有处分日本天皇？答案是没有。第一，旧金山和平条约处分的是甚物人？是处分日本政府。各位，日本政府甲日本天皇是无共款的。我讲一个例，互你听，你就听。我有一只车，我来过户给恁何州长。何州长，这只车的所有权是不是变作伊的？当然是伊的。啊，这个何州长，伊的，伊讲伊无要散，伊讲我交我的后生来散。啊，伊的后生去散了，无小心去共弄着，爱赔。啊，要赔的时阵，我请问你，这只车何州长伊的后生会当甲处分吗？答案是未散。啥啦？伊无所有权。会当处分这只车是啥物啦？何州长本人。同款的道理，台湾这块土地是日本天皇，日本天皇交予日本的首相，日本的首相发动战争，日本的首相随着处分判死刑，东条英机。但是日本天皇在旧金山和平条有处分无？无处分。敢那第二条讲 ，Japan renounce 日本政府放弃 all right title and claim to Formosa， 对日本政府放弃台湾的主权管理。各位，主权管理后边还佫是哪？主权义务呢？所以美国甲日本的签约的时，美日安保条约伊讲，包含台湾，包含台湾海峡，这就是啊，美国最近甲咱全世界通知，尖阁群岛是日本的，原因伫遮。但是真可惜，中华人民共和国和中华民国的马先生，拢唔是利用。宪政法唔是用法律来讲，拢用感情的。伊讲钓鱼台是台湾的，无唔对，只钓有一半尔，后边迄半伊还袂讲。是安那美国会讲尖阁群岛钓鱼台是日本吞了天皇的？各位，全世界的法律、全世界的问题，拢发生伫底？伫过去大日本帝国以后，这个代志拢还袂解决的。旧金山和平条并还未完全解决，所以咱咧讲是美国的时阵，美国的法官甲国务院派律师问伊一句话，律师甲迄个法官伊讲，伊讲啥？伊讲中美共同防御协定、甲台湾关系法已经弥补了、弥补了着旧金山和平条了。法官听一条，听了惊一条呢。讲你讲啥？安尼你的理会 make in trouble， 对个？法官讲哦，你会陷入很大的麻烦哦。伊家问讲，旧金山和平条今日已经无效啊吗？美国的律师讲，唔敢讲，软禁止。法官改讲，我来替你回答，旧金山和平条约到今日为止，还阁有效啦。各位，要救台湾，靠旧金山和平条约啦！台湾人，所有的法律系，包括台大法律系，所有的法律系内底，敢有去读旧金山和平条约？无。你若唔相信，你绝对等在座有学生、后生、查某囝去读法律系，你甲问看卖，你的后生有读旧金山和平条约无？答案是没有。各位。旧金山和平条约是咱台湾的救命的唯一的绳索啦。台湾无读，伊无爱互你读，毋是无读。而且呢，旧金山和平条约一直到2006年十月二日，我去过美国以前的三年，才有汉文的翻译本。你看有可怜无？这么啊重要的物件，竟然台湾人拢唔知影，完全唔知影。所以才会哦，中华民国伊也甲恁骗，伊甲你讲开罗宣言，什么叫做开罗宣言？开罗宣言一个两字，按用英语来讲叫 declaration。这个宣言就什么字眼呢？我讲一个例给你听。今日我甲何州长你讲，我落地啊有一张彩券，我甲何州长讲，这张彩券是我的嘛，我落地找着我的。这张彩券明仔若丢掉，我要分予你一半。另外一种情形，就是我甲何州长讲，我明仔来买一张彩券，啊，若丢一半，我来分予你一半。各位，这两种的情形，请问对一种的情形，
若真正万一我钓到，啊，我无分到福州长，伊会使甲我告。即、這个情形第一种，就是即个甲底下内底提出来，即张彩券的所有权是我的。我甲伊讲，我要分你一半，我若无分互伊，伊会使甲我告。请问你，台湾朋友，你？